各位康养晚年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雨桐。您知道吗？一旦您的年龄迈过了60岁这个门槛，您每一次坐飞机，可能都在不知不觉中白白浪费掉航空公司早就为您准备好的至少8项隐藏的福利和关照。你想一想，是不是经常这样？明明花了和别人一样的钱买的机票，甚至为了全家团聚，买的还是全价票，结果上了飞机，看到别人舒舒服服地伸着腿，安静地靠着窗休息，而您却被挤在机舱尾部，夹在2个座位中间，起身都不方便，一趟飞行下来腰酸背痛，像打了一场仗，这心里的滋味肯定不好受。这到底是为什么呢？难道就因为我们年纪大了，就活该受这份罪吗？当然不是。今天李雨桐就要给您揭开这个航空公司通常不会主动广而告之的秘密。如果您也想知道，下次咱们出门坐飞机的时候，怎么能既省下一些冤枉钱，又让身体少受点罪，那么请您现在就花1秒钟，在评论区里打出想知道这3个字，同时也别忘了点一下订阅按钮，把咱们这个频道给关注上。咱们今天的聊天，不搞那些虚头巴脑的大道理，也不说那些让人听得云里雾里的专业术语，我们就像拉家常一样，实实在在的聊聊咱们60岁以上的老朋友坐飞机这档子事儿。我常听到很多叔叔阿姨跟我抱怨，说现在出个远门，坐飞机太受累了，别说飞国际长途了，就是国内飞2-3个小时，下来也感觉浑身不得劲，腰像是别人的，腿也肿了。在机场呢，到处排长队，拖着行李走走停停，还没上飞机呢，体力就耗掉一半了。有时候为了给孩子们省点钱，或者自己觉得能忍就忍，连选个宽敞点的座位都不敢，生怕多花那几百块。其实啊，很多时候真不是咱们享受不起那些服务，而是压根就不知道这些能让咱们舒服的服务，它本来就是免费的，或者是可以打折提供的。航空公司啊，它也是个商业公司，要控制成本，所以这些针对咱们老年人的优惠政策和贴心服务，他们往往不会印在大大的广告牌上，也不会在您买票的时候弹个窗口提醒您，他们就像藏在说明书最后几页的小字条款，您不仔细找，不主动问，它就静静的在那里，永远不会发挥作用。但是李雨桐告诉您，只要您知道了这里面的门道，并且敢于开口去问，您整个旅程的质量立马就能提升好几个档次。这不光是能让您的钱包省下一笔可观的钱，更重要的是能让咱们这上了年纪的身体少遭很多不必要的罪。下面李雨桐就给大家好好的一条一条的梳理这8个最实用、最接地气的隐藏权益，每一个都跟您的钱包鼓不鼓、身体舒不舒服紧紧地连在一起。咱们先说第一个，也是最直接，马上就能让您感觉舒服不少的权益，那就是免费或者有折扣的好座位。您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在网上或者在旅行社订好了机票，等到选座位的时候，那个页面一跳出来，好家伙，靠前的位置，靠过道方便活动的位置，甚至那些腿部空间稍微大一点点的位置，后面全都跟着一个加钱的标志，有的加200-300，有的离谱的要加到近1000块。咱们这一辈人节俭惯了，心想反正就几个小时，眯一会儿就过去了，忍一忍吧，就不花这个冤枉钱了。结果好了，系统默认就把您的座位分配到了机舱最后几排，很可能旁边就是厕所。这一路上听着隔壁厕所冲水的声音嗡嗡响，时不时还有点异味飘过来，后面如果再坐上1-2个活泼好动的小娃娃，这几个小时下来真是头晕眼花，感觉整个人都快虚脱了。其实您不知道的是，很多航空公司在其内部的座位管理系统里，明文规定要为特殊旅客群体预留一部分座位，这其中就包括了咱们60岁以上的长者，还有孕妇、带婴儿的旅客等等。这些座位通常位置都不错，但是如果您在买票、值机的整个过程中不说话、不申请，系统就会默认把您归类为普通的、身体健康的成年人，他才不管您实际年龄呢。结果就是那些本可以留给咱们的好位置，被系统锁住，准备加价卖给其他有需求的旅客，而把最不方便、体验最差的位置
留给了默默不语的您。我给您讲个真事，我认识的一位刘阿姨，今年67了，去年飞去加拿大看望孙子，要飞10几个小时。她本来也觉得选座费太贵，舍不得，就打算听天由命。后来我跟她说，刘阿姨，您别急着认命，您试着打个电话给航空公司的客服，别紧张，就客气地说，您好，我年纪比较大了，腿脚血液循环不太好，长时间弯曲着受不了，能不能麻烦您看看，帮我安排一个靠过道或者尽量靠前一点的座位。刘阿姨将信将疑地打了电话，结果您猜怎么着？客服人员核实了她的身份证信息，确认年龄后，非常爽快的就在系统里操作，免费帮她锁定了一个经济舱的一排靠过道的座位。那个座位正常情况下选座要额外付1200块钱呢，因为前面没有座位，腿能完全伸直，对于长途飞行来说，简直是天堂座位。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李雨桐的话，下次不管您是在手机上自己买的票，还是让子女帮忙订的，或是通过旅行社买的，在出发前一定要亲自给航空公司的官方客服打一个电话，或者在当天到了机场，去柜台换登机牌的时候，直接和工作人员说，同志您好，我今年60多了，身体不太方便，能不能请您帮我安排一个相对宽敞一点，或者安静一点的座位，态度客气一点，把自己的困难说出来。只要您乘坐的那个航班还有空余的、符合条件的座位，工作人员几乎100%都会优先照顾咱们长者。这既是他们的工作规定，也是一种人情味十足的关怀。咱们千万别觉得不好意思开口，这是咱们应得的便利。这第二个权益是关于怎么节省咱们在机场的体力，避免磕碰拥挤的，叫做优先登机与特殊的行李协助。大家闭上眼睛想想那个熟悉的画面，机场广播里开始呼叫咱们的航班登机了，登机口呼啦一下围上去好几百人，瞬间排起一条弯弯曲曲的长龙。队伍里有身强力壮的年轻人背着硕大的登山包，有带着孩子的家长推着婴儿车，大家都很着急往前挪。咱们上了年纪，腿脚力气和平衡感都不比年轻时，挤在这样的人堆里，不仅要耗费大量体力站立等待，还特别容易被前后左右的行李撞到、碰到。这要是一个站不稳，轻轻摔一跤，后果可是不堪设想。其实，只要您年满60岁，您完全有资格不用去排这个让人心慌的长队。绝大多数航空公司都有明确的规定，需要协助的旅客，包括高龄旅客、行动不便的旅客，是可以优先登机的。这个服务并不需要您必须坐轮椅才能申请，只要您自己感觉体力不佳，或者就是单纯的不想去人挤人，您完全可以提前走到登机口的工作人员面前，出示一下您的登机牌，温和地说一句，您好，我年纪大了，怕挤，身体也不太舒服，能不能让我优先登机？十有八九，地勤人员会立刻点头，为您打开旁边的那条快速通道，请您的一个或者提前上飞机。还有一件更耗费体力的事，就是下飞机后取托运的行李，在行李转盘那儿眼巴巴地站着，一等就是20-30分钟，眼睛盯着转来转去的箱子都看花了，自己的那个还迟迟不出来，好不容易看到它了，往往又沉得要命，从转动的传送带上用力把它拽下来的那一刹那，特别容易闪到咱们的老腰。这里有个小秘诀，您在办理行李托运的时候，就可以主动向柜台的工作人员申请一项服务。您可以这样礼貌地说，您好，我年纪大了，行李有点重，等下取的时候不太方便，能不能麻烦您帮我贴一个优先行李的标签？虽然这项服务在很多航空公司是留给金卡、银卡这些常旅客会员的，但是对于咱们明显是高龄老人的旅客，很多柜台工作人员是有权限进行人性化处理的。一旦您的行李箱被贴上了那个醒目的优先标签，它就会被地勤人员单独放在货舱门口的位置。飞机落地后，您的行李会是最先被卸下飞机，最先送上行李转道的那一批。这第三个权益听起来可能有点严肃，但却是实实在在为咱们的健康保驾护航的，叫做医疗协助与健康需求预先沟通。很多叔叔阿姨一听到医疗2个字，
心里就犯嘀咕，我又没生什么大病，就是有点老毛病，这点小事去麻烦空姐空少，多不好意思啊，不是给人添乱吗？李雨桐告诉您，这个观念啊，咱们可得改一改了。飞机是在万米高空飞行的封闭环境，舱内的气压、空气湿度、含氧量都和地面不一样。如果您对自己在高空飞行时的身体状况有些担心，完全可以在上飞机前或者刚上飞机坐稳后，就主动大方地告诉经过您身边的空乘人员。您放心，空乘人员都是经过严格专业培训的，一旦他们知道了您有这方面的健康顾虑，他们会把您列为本次航班需要特别关注的旅客，他们会更加频繁地过来关心您，提醒您该喝水了，到平稳飞行时主动来扶您起来活动一下手脚，甚至可能给您多拿一个枕头，让您把脚垫高一点，促进腿部的血液循环。这绝对不是麻烦，而是对他们工作的支持。还有一个非常实际的情况，就是按时服药。很多老朋友需要定时吃降压药、降糖药等等，飞机上一跨时区，或者自己一不小心睡着了，就特别容易错过服药时间。又或者有些药比如胰岛素需要低温保存，这些具体的需求您千万别自己硬扛，一定要提前说出来。您可以在登机后就请空乘人员帮您把需要冷藏的药放到他们工作间的冰箱里保存，也可以请他们在您需要服药的时间点轻轻叫醒您，或者提醒您。这完全不是给别人添麻烦，恰恰相反，这是对自己生命健康高度负责的表现，同时也是在帮航空公司规避更大的风险。他们最担心的就是旅客在空中突发疾病，所以提前进行友好沟通，防患于未然，这既是您的权利，也是最智慧、最安全的做法。这第四个权益就直接关系到咱们口袋里实实在在的钱了，那就是隐藏的票价折扣与专属优惠。很多人可能根深蒂固地认为，只有坐火车、坐公交车才有老年证优惠，坐飞机从来都是全价票，顶多碰上打折促销。其实这个想法不完全对，虽然现在航空公司很少在自己的官网首页用大横幅写着老年特惠票，但在很多航线，尤其是国际长航线或者一些特定的国内航线上，确实是存在不公开的长者票价体系的。这个优惠幅度有时候能达到票面价的 5% 到 10%， 甚至更多。对于一张几千元的国际机票来说，这就是省下了好几百甚至上千元呢。李雨桐给大家一个很实用的建议，如果您在计划一次长途旅行，或者是全家老小一起出行，不妨在最终付款订票之前，亲自给航空公司的官方客服热线打个电话。接通后，您可以这样问：您好，我想咨询一下，如果是60岁以上的老年人购买这张机票，有没有什么特殊的优惠价格？或者贵公司有没有针对老年旅客的专属折扣或会员计划？直接问，往往会有惊喜。另外还有一种情况，有些航空公司会有自己的乐龄俱乐部，或者针对年长旅客的常客计划，加入后买票积累的里程可以翻倍，或者可以直接减免一些燃油附加费、机场建设费。这些信息通常只有那些经常飞来飞去的空中飞人或者资深旅行者才知道，咱们普通老年人一年可能就坐1-2次飞机，很容易就错过了。再提醒一点，如果您是通过旅行社或者亲戚朋友代买的机票，也一定要多叮嘱一句，麻烦你出票前一定帮我查查，有没有针对老年人的优惠票。有些不那么细致的代理，为了图省事，直接就按成人票出了，中间的差价和优惠就在沉默中消失了。咱们虽然不差这点钱，但该省的钱，为什么不让它省下来呢？省下的钱，到了旅游目的地，给孙子孙女多买件礼物，或者和老伴儿多吃一顿当地特色大餐，不是更香吗？所以，核心就是买票前多打一个电话，多问一句话，可能就会有不小的收获。这第5个权益是关于怎么让您在机场漫长的等待时间里过得舒服一点的，也就是贵宾休息室与舒适的候机服务。大家都知道，机场普通候机大厅的椅子大多是金属框架加一层薄薄的海绵垫，坐久了真的硌得慌，而且空调开得足，凉飕飕的。
候机厅里人来人往，广播声、交谈声吵吵嚷嚷，很多人想当然地认为，只有买了价格昂贵的头等舱、商务舱机票，才能进入那个安静的贵宾休息室。其实不然，现在很多银行发行的高端信用卡、白金卡，或者是一些航空公司的联名信用卡，都会附赠每年几次的机场贵宾室使用权，这本身就是卡权益的一部分。但是，很多叔叔阿姨办了这些卡，主要是用于日常消费或者理财，根本没仔细看过那长长的权益说明书，这张卡的这项宝贵功能，就这么年复一年的白白浪费掉了。李雨桐建议您，回家可以翻一翻自己的钱包，看看有没有那种看起来比较高级的，带有 Platinum、Priority 等字样的银行卡，然后打个电话给银行的客服，直接问，我想问一下，我这张卡可以进机场的贵宾休息室吗？一年有几次？如果有，恭喜您，下次候机，您就可以凭卡优雅地走进贵宾室，在柔软的沙发上休息，里面有免费的茶水、饮料、点心，甚至热食，环境安静，有的还能洗澡，体验天差地别。这第6个权益，对于要漂洋过海去看望子女，或者打算去国外旅游开阔眼界的叔叔阿姨来说，特别重要，那就是国际航班上的特殊协助与快速通关便利。出过国的朋友都深有体会，下了国际航班，过边防检查的那个队伍，排的真是9曲18弯，一眼望不到头，经常要站着等上1个多小时，咱们老年人腿脚哪里受得了这种长时间的站立煎熬。其实，在很多国家的国际机场，包括咱们中国国内的大型枢纽机场，对于60岁或65岁以上的老年人是设有特别通道的，有的叫爱心通道，有的叫礼遇通道，还有的叫外交急需辅助人员通道。如果您下了飞机，看到普通通道排着蔚为壮观的长队，千万别犹豫，也别觉得不好意思，您可以直接拿着护照，走到那个看起来人很少，甚至没人的特殊通道口，不用多说话，只需用手指一下自己护照上的出生日期，或者用简单的英语单词说一句 Senior, please。绝大多数情况下，边检工作人员都会立刻明白，微笑着示意您直接过去，享受快速的通关服务。这是国际通行的对老年人的礼遇，咱们要坦然接受。还有就是在大型国际机场转机，像美国的亚特兰大、德国的法兰克福、中国的北京大兴这样的机场，大得像个迷宫，从一个航站楼走到另一个航站楼，可能要走上半小时，中间还要换乘机场内部的小火车。对于腿脚不便或者拖着行李的老年人来说，这简直是体能上的巨大挑战。您只需要在办理第一段航班登机牌的时候，或者在下飞机后找到机场的中转服务或特别协助柜台，跟工作人员说明情况，我需要转机，但行走距离太远，我的腿脚实在走不动，能否提供电瓶车协助？他们核实您的下一程登机牌后，通常会立刻安排一辆小巧的电动摆渡车，把您直接快速地送到下一个登机口，甚至送到转机安检口或海关口。这项服务很多都是免费的，有的航空公司甚至会安排一位说中文的地勤人员全程陪同，帮您拿手提行李，提醒您注意事项，直到把您安全地送上下一趟飞机。这对于语言不通又容易在陌生环境里心慌的老年人来说，简直就是雪中送炭。所以千万别自己硬扛着走，该申请协助就申请，安全舒适的一。这第7个权益是关于咱们在飞机上吃的问题，也就是免费的特殊餐食预订与调整。飞机上提供的航空餐，说实话，味道确实比较一般，为了保存和快速加热，往往口味偏重，比较油腻，也不好消化。咱们老年人很多都有忌口，血糖高的不能吃甜点，血压高的要控制盐分，牙口不好的咬不动硬邦邦的面包和肉排。要是上了飞机，打开餐盒才发现什么都吃不了，那剩下的几个小时就只能饿肚子了，非常难受。其实，航空公司为了满足不同旅客的需求，提供了非常丰富的免费特殊餐食预订服务，种类多着呢，糖尿病餐、低钠餐、低脂餐、流质餐、易消化餐，还有水果餐、海鲜餐、素食餐等等。预订方法简单的超乎想象，
在您成功购买机票之后，航班起飞前的24到48小时，打一个电话到航空公司的客服，报上您的机票票号或预订编码，然后清晰地说，我需要预订一份特殊餐食，例如糖尿病餐、低盐餐软食，客服人员就会在您的机票预订记录里做好备注。等您上了飞机，平飞之后，空乘人员会拿着名单，主动走到您的座位前，跟您核对姓名和餐食类型，然后将一份专门为您准备的热气腾腾的饭菜端到您的小桌板上。如果您一时疏忽，忘了提前预订，上了飞机才发觉普通餐食吃不了，也别忍着，只要飞机上的备餐还有富余，空乘人员通常都会尽力满足长者的需求，让您吃上一口舒心的饭，让每一位旅客，尤其是老年旅客，在旅途中吃好喝好，本来就是他们的重要职责之一。最后这第8个权益范围比较广，可以理解为航空公司对长者一种默许的全方位的贴心关照，我把它叫做免费的额外协助与那些藏在细节里的温暖。比如飞机上的空调为了兼顾所有旅客，往往开得比较猛，年轻人觉得凉爽，咱们老年人就可能觉得膝盖和肩膀冷飕飕的。您完全可以一上飞机，坐稳之后，就主动向路过的空乘多要一条毛毯，或者多要一个枕头垫在腰后。还有一个很实用的服务，尤其适合独自乘机的老人，有些航空公司提供免费的航班状态短信通知服务，您可以在办理值机时，或通过客服电话申请将航班起飞、落地等状态信息自动发送到您指定的国内亲人手机号码上。这对于那些不太会使用智能手机发微信报平安的老人家来说特别方便，既能让自己安心，也能让在家牵挂的子女及时知道您的行程动态，免去他们的担忧。总而言之，在飞机这个相对封闭的特殊环境里，您有任何一点觉得不舒服、不方便的地方，或是任何需要别人搭把手的小事，的一时间去找穿制服的空乘人员，坦诚地说明您的年龄和当下的困难。您会发现，在这个以服务为核心的行业里，尊老不仅仅是一句口号，更是融入他们血液的操作规范和行为习惯。只要您懂得如何合理、礼貌地表达自己的需求，您就能收获比普通旅客多得多的关怀与照顾，让一段普通的航程变成一次充满温情的体验。好了，李雨桐今天跟大家聊了这么多，其实最核心的一句话就是，咱们60岁以上的老朋友，出门在外，千万别再抱着怕麻烦别人、不好意思开口的老观念了。那些写进航空公司服务手册里的规则和权益，本来就是为了关照像咱们这样的群体，为了确保每一位旅客，无论年轻年老，都能安全、舒适、有尊严地抵达目的地而设立的。您不用，这些资源和服务就闲置浪费了。您用了，不仅自己得到了实惠和舒适，也让航空公司提供的服务实现了它应有的价值。咱们辛辛苦苦工作了一辈子，为家庭、为社会奉献了一辈子，到了这个人生阶段，理当更加关爱自己，理直气壮地去享受社会回馈给咱们的这份温情和优待。从今天开始，从下一次您计划坐飞机开始，记得把李雨桐说的这8点，像 checklist 一样，在心里过一遍。买票选座时，记得问一句；机场排队时，记得问一句；身体有顾虑时，记得说一句；吃饭不合口时，记得提一句。您一定会惊喜地发现，原来坐飞机出行也可以是一件从容、轻松，甚至充满乐趣的事情，而不再是一场需要咬牙硬撑的苦旅。记得订阅康养晚年。如果今天分享的这些信息，您觉得对您有一点点用处，那么请您千万别忘了动动手指，把这个视频分享给您的亲戚朋友，让他们也了解一下，下次再为您订票、陪您出行时，就能多留一个心眼，帮您一起去争取这些应得的权益，别再让他们躺在角落里睡大觉了。我是李雨桐，感谢您的聆听，咱们下期再见。